好，我们现在开始谈这个 section 3.3的第一个定理哈，局部极值的第一个定理。来看这个，我们直接看定理，定理3.3.2。好，这个定理说什么？他说我 C 如果是一个 interior point of the domain 一样 ，C 是一个定义域里面的一个内部点。好，然后他这个定理说什么？如果 if 我 C 是一个 local extreme point， 那意思说 C 是一个局部的极值点，那可能就是 local maxima 或 local minima， 所以它叫 local extreme point。好，有可能是 local maxima 或 local minima。好，那不管哪一个，我们都把它叫做 local extreme point。如果 C 是一个 local extreme point， 则他跟你讲，则它的第一阶导函数，它的 f prime of C 啊，就是这个 f 函数在 C 点的导函数叫第一阶导函数等于0，或者这个第一阶导函数 f prime of C 啊。它是不存在的，不存在了哈。意思就是它在 C 点是不可微分的，不可微分的哈，就是 f prime of C 不存在了，不是等于0，不然就是不存在哈。它要证明这样子哈。好，来看一下我们这个定理我们要怎么证。来看一下，我们首先我们假设，你要证明什么？要证明说它的 f prime of C 等于0，它的第一阶导函数等于0，不然就是第一阶导函数根本不存在。doesn't exist， 好，根本不存在。好，那我现在假设，首先如果我假设 f prime of C 不存在，我假设它不存在嘛，哈 ，f prime of C， 那就是说 f 函数在 C 点是不可微分的。我假设这样的哈，不存在哦，它的 f prime of C 不存在。那你现在是要叫我证明 f prime of C 存在而且等于0，或者 f prime of C 不存在。好，那你现在假设说。第一个情况，你假设说 f prime of C 不存在，不存在，再来就什么？就什么事都不用证嘛，就结束了。所以怎么样？所以怎么讲 ？Then there is nothing further， 就没有任何事情需要再证明了嘛。你只是要证明什么 ？f prime of C 等于0，或者 f prime of C 不存在。那你现在跟我讲不存在，我就不用证明，我就结束了，这个 case 就结束了。所以他说什么 ？Then there is nothing further。更进一步叫 further，there's nothing further to prove， 我不需要再证明任何东西，我这个 case 就结束了嘛。好，那你刚刚假设是 f prime of C 不存在，再来假设什么？所以你假设什么？所以你假设 suppose f prime of C 存在。好，刚刚是说不存在嘛，不存在已经没有任何事情要证了，你就结束你的 case 了。好，现在就什么所以你现在假设它存在了，存在。那如果 f prime of C 存在，你需要做的事情是什么？你需要证明它 f prime of C 等于0嘛？好，因为我们定理是要证明什么 ？f prime of C 存在，而且要等于0，所以叫做我们要证明 f prime of C 等于0，或者 f prime of C 不存在。好，那你现在的假设说存在，好，存在，你现在需要证明的就是说它等于0 ，f prime of C 等于0嘛？好，你需要证明的是这样子嘛？好，来，我们再往下去讲的时候，各位同学来，我们回顾一下。我们在第3章的第一个 lemma 叫lemma 3.1.1， 好，如果各位同学没有忘记的话，我们当时那个 lemma 怎么讲的？我们有一个 x0 点，如果我的 f 函数在 x0 点是可微分的，好，我们有2个 case。第一个 case 说什么？如果我的 f prime of x0 如果是大于0的话，则在 x0 的附近很小的附近。这个 f 函数是一个递增函数啊，好，各位同学如果没有忘记，那时候我们是怎么讲？什么叫做这个情况递增函数？意思就是说，当 f prime of x0 大于0的时候，则我们会存在一个小小的 data， 这个 data 可能很小，大于0的一个数，存在一个小小的 data， 使得我的0如果小于 h 小于 data 的话，则怎么样？我的 f of x0 减上 h 会小于我的 f of x0， 会小于我的 f of x0 加 h， 哈，所以各位同学要像我一样记得这么熟哦，哈，你证过的定理、学过的东西不要忘记了哈。那这个叫做我们说，如果当 f of x0 的 prime 大于0的时候 ，f prime of x0 如果大于0的时候，则在 x0 附近小的地方 ，f 函数是一个递增函数啊，哈，我当时有解释的清楚过了，我们在前几集哈。然后，那如果你的 f prime of x0 小于0的时候，那就是在 x0 的附近小的地方变作f 是一个递减函数啦，是一个递减函数，因为那时候我们证明了什么 ？f of x0 减上 h 会大于 f of x0 会大于 f of x0 加上 h 啦，哈，各位同学要像我这样记得清楚才可以哦，哈。那如果
你这个 f 函数在 x0附近是递增函数，那就是代表你在这个小小的区间里面并没有绝对极大点，没有极大点。好，那一样在这个 x0附近小小的地方，如果你是递减函数，那也一定没有极大点，也没有极小点。好，没有 local maxima， 也没有，因为你只是这样递增或者这样递减，所以你在这个附近并没有所谓的 maxima 或 minima point。好，就是没有local maxima、local minima， 你也可以这样解释。好，那意思是什么？所以你看我们现在下一步是怎么讲了？然后他说什么？我们刚刚说，假设你的 f prime of c 是存在的哦。这时候 f prime of c 是存在哦，没有错。我们在 lemma 3.1.1 的第一句话讲什么？你 f prime of x0 是存在的。好，那时候的 x0， 我现在用 c 来代替它，在 c， 我在这里用 c 来代替我那个 lemma 里面的 x0 哦，这样代替它哦。好，则他说什么？因为 c 是一个 local extreme point， 意思就是说 c 本身是一个 local maxima、local minima 的情况之下，好。所以他说 by lemma 3.1.1， 你的 f prime of c 一定要等于0。为什么？如果你的 f prime of c 如果是大于0，则在 c 的附近变成是递增函数 ，c 绝对不是一个 local maxima， 因为一定有人比它还大，因为只要大于 c 的地方，就会你那个函数值就会大于 f of c， 所以 c 就变不是 local maxima。那如果 f prime of c 小于0的话，一样 lemma 3.1.1跟你讲，小于0的话，你在 c 点的附近变成是递减函数。那递减函数的话，抱歉，你只要找一个点，在 c 的附近找一个点比 c 小的地方，那个函数值一定比 f of c 大，一定比 f of c 还大。那这时候你的 c 就不是一个 local maxima 或 local minima 了。好，一定有人比它大，或一定有别人比它小，这样的情况。好，所以你就很容易的摆这个 lemma 3.1.3， 我就知道这个情况，你既然 f prime of c 不可以大于0，那也不可以小于0，因为大于0。f prime of c 大于0，变成 c 不是一个 local extreme point。那如果 f prime of c 小于0，这个 c 也不是一个 local extreme point， 也不是 local maxima， 也不是 local minima。那两个都不行，那你只有一个选择，那就是 f prime of c 一定要等于0，因为大于0也不行，小于0也不行。那你跟我讲 f prime of c 存在就是 f prime of c 是一个实数，那你这个没有任何第三个选择，你就变成 f prime of c 要等于0了。好，那这样我就证出我的定理。我要证什么 ？f prime of c 等于0。不然就是我的 f prime of c 不存在。好，那这个就是这个定理。好，那我在结束这个定理之前，我还有2件事情我要解释一下。好，第一件事情要解释的是这样的：第一件事情，我们说你这个 local extreme point， 它只有2种情况，我知道，一种情况就是你的微分，你的 f prime of c 等于0，不然就是你的微分不存在。好，那就在用图形来解释。第一个情况就是说，你只是一个 local maxima。那你的微分存在，那就是一个水平切线，没有错，水平切线 f prime of c 等于0，水平切线。还有你的 local minima 是这种情况，一样，你的水平切线，如果 f prime of c 等于0，好，经过 c 点 c 跟 f of c 的这一点 tangent line， 它的 slope， 它的斜率是等于0，所以 f prime of c 等于0是这种情况的。还有一种情况，你的 f prime of c。你的 f prime of c 还有一种情况，你的 f prime of c 是不存在的。那不存在代表什么意思？你这个 f prime of c 可能正无穷大，或者负无穷大。好，那意思就是说你的水平切线应该是等于垂直的一个 vertical line。好，那有可能这个就是你的 local minima， 那这一点就是你的 local maxima。那这种情况就是你的 f prime of c 不存在，这也是 f prime of c 不存在的情况。好，那各位同学，我刚刚讲说我还有2件事要解释，我刚刚解释了1件事，那还有1件事要解释的，就是我把这个定理的内容我再解释一次，这个是很重要的概念。怎么样解释一次？它这个定理是说，如果 c 是一个 local extreme。是一个 local extreme point， 则你的 f prime of c 等于0，或者 f prime of c 是不存在的。好，要搞清楚哦。那这是一个必要条件哦。这是你并没有办法跟我讲，如果 f prime of c 等于0，或者 f prime of c 不存在，则 c 就一定是一个 local extreme point， 不行哦。你只可以跟人家讲说 ，c 如果是一个 local extreme point， 则 f prime of c 等于0。或者 f prime of c 不存在，你并没有办法跟人家讲说 f prime of c 等于0，或者 f prime of c 不存在，则 c 是一个 local extreme point， 不行这样讲哦哈。所以换句话讲 ，f prime of c 等于0跟 f prime of c 不存在这一句话，
是一个必要条件，但是它绝对不是一个充分条件哦。